16块。再加一块。那就加一块就17块嘛。啊，不对，加一块是吧？加一块22块。这个讲不讲了？那个肉拿到肉就一共多少？22块。阿姨一片要多少？1片要30块钱的。30块。啊，我要做酸菜鱼。可以啊，酸菜鱼非常好吃。天天吃，好好吃，基本上很好吃的。这个给我也来个30块吧。也来30块。收钱八大账2，稍等啊2元。一个一个慢慢来，不要着急。吃过的人都知道，还可以。吃过人都知道还可以，没有吃过的人就不知道。阿姨，你吃过没有？我吃啊？常吃，一个星期基本吃一次。哦，一个星期吃一次啊？那确实经常吃。这一最大的特点就是没刺，小孩子特别安全。那对呀、我们家那个孙子就真刚买你的，买到别家就有刺因为我专业嘛，啊。对不对？对，刀工好不好是真的能看得出来的哦。对，你要是看别人杀鱼磨磨唧唧杀了搞半天，拿刺呢也拿摸来摸去，那我看了他都不专业，我也不敢买，对不对？我也怕他搞得不干净有刺。对，小朋友吃最危险，是啊，不要说小朋友，你看我们经常搞的这个刺在哪里，我们一清二楚。我们家这个这里1、2、3、4、5少一根，我都看得到。吃到一点刺它就不得，就是要吃一个。脚啊，啊，哇，你这脚全部是鱼啊！天天吃一个都看。有一点豆腐啊，葱，它这个是葱，好吃啊！有点鸡蛋，是的。哎，我全部这鱼它也圆不起来，多在一点了，不像那外面放的灵活就对了。饭呢？今天有啊，鱼片有要等哦，正在进行中。等多久啊？反正他的刀他动作快的很，反正一个一个来嘛，他动作快的很。涂好一个就会走一个嘛，走一个就轮到下一个，下一个。反正我速度一直在杀鱼。我今天3点钟就起来搞鱼了。你看他做饭就完。我3点钟开始做鱼丸，哦，饭店要了68斤，做了68斤给他带走。今天差不多杀200多斤。鱼片要多少？阿姨30对不对？ 30多一点。多一点也没关系，多一点。买东西啊，问的人不买，对啊，问一堆，问你怎么做成的，怎样做不成，这就叫做1毛不买。问的不买，买的不问。对，我就直接买。哦，好吃。关键这边还很多呀。我还要一包酸菜。酸菜是吧？我这个刀工，不是我这个刀，片的那个鱼片大小厚度，阿姨你感觉 O 不 OK？就那块。可以哈，哦。厚度差不多啊。这刀这么锋利，在哪里买的？这个刀啊，这个刀就厉害喽，正宗广东阳江刀，阳江，斩切两用，我也想性价比超高。我也想搞一把，在哪里买？你也想搞一把？对，很简单，点我头像，进我直播间，就有同款的。后面一个就我了是吧？忘了38，好， 38是吧？要的还要一包酸菜。对，38，对是38。五谷酸菜鱼，就这么搞定了。重一点。重一点。哎，稍微重一点。收钱八大账41元，对吗用支付宝付款1.1分。我以为他说叫我下手重一点，原来是叫我调料调重一点。OK， 完美，搞定。他也可以回家煮酸菜鱼了。就是要煮了。待会儿烧了一大锅，一家人吃的开开心心的。小朋友吃的说：“哎，这鱼片好吃。”慢走啊。16块。再加一块。那就加一块就17块嘛。啊，不对，加一块是吧？加一块22块。这个讲不讲了？那个肉拿到肉就一共多少22块。阿姨，鱼片要多少
片要30块钱的30块。啊。我要做酸菜鱼片。可以啊，酸菜鱼，非常好吃。天天吃，好好吃。基本上很好吃的。给我也来个30块吧。也来30块。收钱八大账2，稍等啊2元。一个一个慢慢来，不要着急。吃过的人都知道，是。还可以。吃过的人都知道还可以，没有吃过的人就不知道。阿姨，你吃过没有？我吃，天天来吃，啊？经常吃，一个星期基本吃一次。哦，一个星期吃一次啊？那确实经常吃。这鸡最大的特点就是没刺，小孩子特别安全。那对呀、我们家那个孙子就真敢买你的，买到别人家就有刺因为我专业嘛，啊。对不对？对，你那啥嘛，它的海里面小了，河浜里面的。刀工好不好，是真的能看得出来的哦。对，哪里来的？你要是看别人杀鱼磨磨唧唧杀了搞半天，拿刺呢也拿摸来摸去，那我看了他的不专业，我也不敢买，对不对？我也怕他搞了不干净有刺。对，小朋友吃最危险的。是啊，不要说小朋友，你看我们海里的。经常搞的这个刺在哪里，我们一清二楚。我们家这个，这里1、2、3、4、5少一根，我都看得到吃。到一点刺它就不得，就是要吃你的。放这些破鱼子。不是，他如果放点么子，没么子都起来了。啊，这个鱼要屌啊！不是，哇，你这就全部是鱼啊！天天水里头都看。有一点点土豆粉，哎，土豆粉的。葱，看到有个葱，哎，我放有点鸡蛋。是的。哎，我全部这鱼它也圆不起来，多带一点的，不像那外面放的灵魂对不对？饭的今天有啊，鱼片有要等哦，正在进行中。等多久啊？反正他的刀他动作快的很，反正一个一个来嘛，他动作快的很。糊好一个就会走一个嘛，走一个就轮到下一个，下一个。反正我速度一直在杀鱼。我今天3点钟就起来搞鱼了。你看他做饭就完了。我3点钟开始做鱼丸，哦，饭店要了68斤，做了68斤给他带走。今天差不多杀200多斤。鱼片要多少？阿姨30对不对？ 30多一点。多一点也没关系，嗯哼。买东西啊，问的人不买，对啊，问一堆，问你怎么做成的，怎样做不成，这就叫做一毛不买。问的不买，买的不问。对，我就直接买。关键是人还挺多呀。我还要一包酸菜。酸菜是吧？我这个刀工，不是，我这个刀，片的那个鱼片大小、厚度，阿姨你感觉 O 不 OK？就那块。可以哈，哦。厚度差不多啊。这刀这么锋利，在哪里买的？这个刀啊，这个刀就厉害喽，正宗广东阳江刀，斩切两用，我也想性价比超高。我也想搞一把，在哪里买？你也想搞一把？对。很简单，点我头像，进我直播间，就有同款的。后面一个就我了是吧？忘了38，好， 38是吧？要的还要一包酸菜。对，38，对是38。五谷酸菜鱼，就这么搞定了。重一点。重一点。哎。稍微重一点。收钱八到账41元，对吗用支付宝付款，1分。我以为他说叫我下手重一点，原来是叫我调料调重一点。OK， 完美，搞定。他也可以回家煮酸菜鱼了。就是要煮了。待会烧了一大锅，一家人吃的开开心心的。小朋友吃的说：“哎，这鱼片好吃。”慢走啊。16块。再加一块。那就加一块就17块嘛，不对，加一块是吧？加一块22块。这个姜不就够了？那个肉拿到肉进去。一共多少？22块。阿姨，鱼片要多少？一片要30块钱的。30块。啊，我要做酸菜鱼片。可以啊，酸菜鱼非常好吃。天天吃，好好吃。基本上很好吃的。这个给我也来个30块吧。也来30块。收钱八大账2，稍等啊2元。一个一个慢慢来，不要着急。
吃过的人都知道，还可以。吃过人都知道还可以，没有吃过的人就不知道。阿姨，你吃过没有？我吃，天天来吃，啊？他吃，一个星期一个星期基本吃一次。一个星期吃一次啊？那确实经常吃。最大的特点就是没刺，小孩子特别安全。那对呀、我们家那个孙子就正刚买你的，买到别家就有刺因为我专业嘛，啊。对不对？对，你那啥嘛，它的海鱼啥？河浜里面的。刀工好不好是真的能看得出来的哦。对，你要是看别人杀鱼磨磨唧唧杀了搞半天，拿刺呢也摸来摸去，那我看了他都不专业，我也不敢买，对不对？我也怕他搞了不干净有刺。对，小朋友吃最危险。是啊，不要说小朋友，你看我们经常搞的这个刺在哪里，我们一清二楚。我们家这个这里1、2、3、4、5少一根，我都看得到。吃到一点刺它就不得，就是要吃你的。放这些过去做。就是他不放眼么子，闷么子都得起来了。脚啊，脚啊，啊，鱼哦，脚啊。哇，你这脚全部是鱼啊！天天水里的都还有一有一点点土豆粉，哎，土豆粉的，葱，看这个是葱。好吃还有啊，有点鸡蛋，是的。哎，我全部这鱼它也圆不起来，多在一点了，不像那外面放的灵魂对不对？饭呢？今天有啊，鱼片有要等哦，正在进行中。等多久啊？反正他的刀他动作快的很，反正一个一个来嘛，他动作快的很。服务好一个就会走一个嘛，走一个就轮到下一个，下一个。反正我速度一直在杀鱼。我今天3点钟就起来搞鱼了。你看他还做饭去玩。我3点钟开始做鱼丸，哦，饭店要了68斤，做了68斤给他带走。今天差不多杀200多斤。鱼片要多少？阿姨30对不对？ 30多多一点也没关系，多一点。买东西啊，问的人不买，对啊，问一堆，问你怎么做成的，谁做不成，这就叫做一毛不买。问的不买，买的不问。对，我就直接买。关键是人很多呀。我还要一包酸菜。酸菜是吧？我这个刀工，不是我这个刀，片的那个鱼片大小、厚度，阿姨你感觉 O 不 OK？就那块。可以哈，哦，厚度差不多啊。这刀这么锋利，在哪里买的？这个刀啊，这个刀就厉害喽，正宗广东阳江刀，阳江，斩切两用，我也想性价比超高。我也想搞一把，在哪里买？你也想搞一把？对，很简单，点我头像，进我直播间，就有同款的。后面一个就我了是哎吧？，忘了38，好， 38是吧？要咋还要一包酸菜？对，38，对是38。五谷酸菜鱼，就这么搞定了，重一点。重一点。哎，稍微重一点。收钱包到账41元，对吗用支付宝付款1.1分。我以为他说叫我下手重一点，原来是叫我调料调重一点。OK，完美，搞定。他也可以回家煮酸菜鱼了。就是要煮了。待会儿烧了一大锅，一家人吃的开开心心的。小朋友吃的说：“哎，这鱼片好吃。”慢走啊。16块。那就加1块就17块嘛，不对，加1块是吧？加1块22块。那个肉拿的肉进去。 22块。阿姨，鱼片要多少一片要30块钱的。 ？30块。啊，我要做酸菜鱼。可以啊，酸菜鱼非常好吃。天天吃，好好吃。基本上很好吃的。给我也来个30块吧。也来30块。收钱包到账稍等啊22元。一个一个慢慢来，不要着急。吃过的人都知道，还可以。吃过人都知道还可以，没有吃过的人就不知道。阿姨，你吃过没有？我吃，天天来吃，啊？他吃一个星期一个星期基本吃一次。一个星期吃一次啊？那确实经常吃。最大的特点就是没刺，小孩子特别安全。那对呀、
我们家那个孙子就正刚买你的，买到别家就有刺因为我专业嘛，啊。对不对？对，你那啥嘛，它的海里面小了，河浜里面来的。刀工好不好，是真的能看得出来的哦。对，哪里来的？你要是看别人杀鱼磨磨唧唧杀了搞半天，拿刺呢也拿摸来摸去，那我看了他的不专业，我也不敢买，对不对？我也怕他搞了不干净有刺。对，小朋友吃最危险。是啊，不要说小朋友，你看我们海里的。经常搞的这个刺在哪里，我们一清二楚。我们家这个这里1、2、3、4、5少一根，我都看得到。少一点吃它就不得，就是要吃你的。放这些过去吃。它如果放点么子，没么子都得起来了。屌啊！屌啊！啊，这就是鱼哦，屌啊！哇，你这脚全部是鱼啊！天天水里头都看。年年土豆粉，哎，土姐不的，葱，看到有个葱，哎，我放这鸡蛋，是的，哎，我全部是鱼，它也圆不起来，多带一点了，不像那外面放的零分就对了。放了。今天有啊，鱼片有要等哦，正在进行中。等多久啊？反正他的刀他动作快的很，反正一个一个来嘛，他动作快的很。涂好一个就会走一个嘛，走一个就轮到下一个，下一个。反正我速度一直在杀鱼。我今天3点钟就起来搞鱼了。你看他做饭就完了。我3点钟开始做鱼丸，哦，饭店要了68斤，做了68斤给他带走。今天差不多杀200多斤。鱼片要多少？哎，30对不对？ 30多多一点也没关系，多一点。嗯哼。买东西啊，问的人不买，对啊，问一堆，问你怎么做成的，直接做不成，这就叫做一毛不买。问的不买，买的不问。对，我就直接买。哦，好吃。关键是人还挺多呀。我还要一包酸菜。酸菜是吧？我这个刀工，不是，我这个刀，片的那个鱼片大小、厚度，阿姨你感觉 O 不 OK？就那块。可以哈，哦，厚度差不多啊。这刀这么锋利，在哪里买的？这个刀啊，这个刀就厉害喽，正宗广东阳江刀，阳江，斩切两用，我也想性价比超高。我也想搞一把，在哪里买？你也想搞一把？对，很简单，点我头像，进我直播间，就有同款的。后面一个就我的是吧？忘了38，好， 38是吧？要的还要一包酸菜。对，38，对是38。五谷酸菜鱼，就这么搞定了。重一点。重一点。哎，稍微重一点。收钱包到账41元，对吗用支付宝付款，1分。我以为他说叫我下手重一点，原来是叫我调料调重一点。OK， 完美，搞定。他也可以回家煮酸菜鱼了。就是要煮了。待会烧了一大锅，一家人吃的开开心心的，小朋友吃的说，哎，这鱼片好吃，慢走啊。